大冰箱卡特这肩膀才是真正的肌肉，不像现在很多选手肩膀里打的都是油，要不是藏得深，早就被美军定位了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卡特的肩膀训练，研究一下这对泰坦巨肩是怎样练成的。第一个动作，坐姿哑铃的侧平举，采用坐姿可以让身体更加稳定，重量递增，从25磅递增到70磅。这卡特训练怎么面部力竭比罗尼都严重，全程痛苦面具焊到脸上，看着表情感觉都快练潮了。小重量就不看了，直接来看32公斤，不是谁家好人用30多公斤做侧平举啊？虽然这是我一头弯举的重量，要不是看你重量做的不轻，早就上去指导你了，前后乱晃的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4组，每组10次，无缝衔接一个蟹式。